秀，这位老师又有 model 般的身材，对不对？掌声鼓励，谢谢汪秀玲。欢迎第三位双面老师张瑞全老师。究竟他的另外一面是什么样子呢？哇，哎呦，哎呦，他 ，Oh yeah, this is my language. Oh my god.马上在正规去跑去，我刚门在吃火，给我笑个垃圾气。老英语，甲别人出来先出牌，提来牌，来啥来，号码别给我搞明白。咱的查某看到阿多巴就要入去，看到 Starbucks 麦当劳就要走入去，就是安尼解构上，煞唔知影内涵，拢走咱台湾，别乌跟地甲华人比，拢走咱台湾，酸痛才解中分支。四千年的艺术，甲我过去未来认为风滚，徛好关，我的名字不是就是台湾阿全，讲伊的语言。是的努力，讲伊的语言，因为我的主意用武术强硬，得到我的名，改变伊的计划，我嘛是用甲运命。讲伊的语言，是的努力，讲伊的语言，因为我的主意用武术强硬，得到我的名，改变伊的计划，我嘛是用甲运命。平时以流利英语教学的张瑞全老师，另一个身份是注重台湾文化及社会问题的饶舌歌手哦。在，我觉得好酷哦。我有问题，我想问说，我想问说，当时就你文学和嘻哈差那么多，那你怎么会喜欢嘻哈？是你的兴趣吗？对，因为其实我听的音乐其实不只是 hip hop， 我本来之前还组过乐团。哇。主播乐团，对对对，不太一样。薛老师是要去种田，他是要 bang bang， 他是要 bang 一下，把你的土打爆。有没有？没有这样吗？那你的个性到底是偏向哪一种啊？你觉得？都有哎。比较愤怒的，还是比较？这很跳哎。对啊。因为其实我觉得教书跟音乐对我来讲都是很重要的事情，都是我很重要的兴趣啦。嗯。所以我觉得。这两个我，你要我挑一个，我没办法挑。所以老师，你刚刚是说什么？你说我们看到阿多嘎，然后就粘上去。你又教大家教讲英文。对，有啊。我其实我觉得学英语这件事情对我来说，不是说单纯去吸收外来的文化而已。你希望能够把我们自己的文化讲给外国人听。来麦基，就是你们大学老师通常都是走那种学术路线的啊？是。啊，你怎么会想要当那个歌手？大学生了没？